好的，各位亲爱的老铁们，过来了。那今天这一集跟各位分享说这个改装汽车音响的部分哦。那这个就是Honda Fit 现在2022这一台是新款的这个油电版的这个 Honda 这台车哦，现在是非常大家流行，而且是很多人很喜欢它的高省油跟轻便的小车，但是很多人他会希望它的音响或一些其他的去升级哦。那我就我自己以前改装音响的心得跟各位分享，你需不需要改哦？那我先跟你们讲说，如果以我现在我把它当成代步小车，我都不会去改。我等一下要跟你讲说我的心路历程哦。那如果你是要改这台，我觉得这个主机原厂的这个音响跟喇叭要怎么样发挥它最大的效能哦？我教你就是在设定里面，然后它这边有一个音讯，你就按照我的设定哦，你把低音的话把它加1就好了，然后高音把它加成5，这什么速度感应器把它加成5，然后我是点流行。另外这个配置就是音场的配置，我是把它放在正中间的哦。有的人喜欢放前放后，但我跟你说放正中间就好了。那我等一下再跟各位讲说这个是我的设定为什么这样。然后我觉得用这样的设定，它就已经会非常好听的哦。那另外就是说我们这原厂的这个收音机。其实它在放，有时候它的音质也没有很好。我建议你的手机要去下载，比如说这 Kiss 99.9，它会有自己的 APP， 你就是在手机下载以后，你就去接这个车子的这个 CarPlay， 你用手机的收音机的 APP 去播放哦，音质是会天差地远哦哈。还有就是你有时候开到别的地区，这个 99.9 它就跳掉了嘛，就会沙收不到。所以像我自己在听，我都是我现在用手机在录，我都是手机的就是收音机的 APP 去接这个汽车的车机，我觉得这样就非常好听了哦。另外就是还有一些你有什么 Apple 的一些音乐，这样放就很好听了啦。那再来我就要谈说为什么我说你如果真的要去改音响，因为我看到很多车友们你就建议说什么改什么主机，改什么喇叭或一些什么高音的部分，我认为这都是对的齁。但是我会建议说，如果你是真正的音响玩家，我会建议你要把钱存好，因为音响它是一个不归路。你现在你要去动这台车子的音响，我建议你要先有心理准备。我现在教你们的是就是不会走冤枉路。你们如果只是换一个普通的主机，或者是换一个普通的喇叭，什么高音喇叭或什么的，我觉得其实以我之前玩音响的经验都是效果一点点。然后你之后如果听到更好的，你会一直想要追求好的音乐的时候，你这些钱又要升级的时候就会浪费。所以我建议你真的要改音响，你可能要存钱存个30万、40万起跳。我跟你讲说为什么它是一个无底洞哦。首先如果你真的要追求车内的音质很好的话，你要换这个主机，可能要换好的主机，它是可以播 CD 或者无损音乐的主机。第二个，你换喇叭，像我之前换就要换3音路的喇叭。3音路的喇叭，比如说像 Focal 啊，或者比较好的那个一组都10几万。当然它新出来的可能降到几万块以下，可是你真的如果要玩3音路的喇叭，你要买那个一组都10几万的。所以你看喇叭跟主机可能就要花掉20万了。然后再来，你有喇叭有主机，你要有扩大机啊，你扩大机要推得出来，扩大机好的要不要5万10万？要嘛。所以你又要买一组好的扩大机。好的扩大机以外，你可能又要好的线材，它那个线材在接有什么金属什么铜的或什么的，你那个传导才会好。所以你要有线材。那线材完了以后，你可能又还要有重低音。重低音你们一般就是会在这个车的副驾驶底下放一个分离式的小重低音箱，或者是在后面放一个大的。可是我觉得这两种都没有太好的效果。那你可能就是要在后座的行李箱的部分，那个放轮胎的地方把它做装潢，再放一个主动式的重低音。那你后面还要做装潢，或甚至你还要改什么电容啊，还要改什么线材，然后把扩大机全部埋在后面。你要做木工或者做那种透明亚克力的。另外你可能还要找好的调音师来帮你调，像我会建议你要去找那种它是有汽车音响比赛的这种调音师来做这样。然后等你有这个调音师的这种全部都好了以后，你又会发现
你汽车的噪音太大声，所以你又要做全车的隔音。那你全车的隔音了以后，有时候你又会发现，即使有隔音了，还是有声音，那你就要换汽车的轮胎哦，比如说米其林的或者比较好的轮胎，它比较没有该高速公路或一些什么比较不会有噪音，因为你轮拱会造成一个回音，所以它其实很恐怖啊。你换到后来，你花的钱，像我说30万，有可能也保守了，你随便做都40-50万，所以音响它真的是一个我觉得它是一个很专业的领域，而不是就随意动一下。那也许你只是随意好，我只是要换一个喇叭或者是什么，我觉得那个都是很基础，但那个也是可以。那我是要强调说，如果你真的要玩音响，你不要走回头路的话，就是一次换好的。所以我建议你把钱存够，然后你也要让音响的店家去赚钱。你们现在有一个观念，就是你想要用很少的钱跟店家去把它做得很好，可是这样不可能啊，店家要赚钱。所以我会推广是你把钱存好，你也要让店家赚钱，那一次把所有的东西做到定位，那店家也会帮你把它做得很好。因为音响这种东西还是一分钱一分货，你听到，当然我们不能说越贵的一定最好，可是你现在看到所有的东西，比如说你家里的买那种音响，好的音响，贵则几百万那种，你一般都是要很贵的才会有做出好的效果。哦，当然我们不是说一定要买贵，但是大概都是这样，一分钱一分货。人家他就是有特殊的设计，或人家他越贵的一定是有他的原因嘛。所以我会建议说，就是一分钱一分货。你们如果真的要做，就是要做全套的。我再讲一遍，主机要改，扩大机要改，喇叭要改。那改完了以后，可能喇叭的孔这些都不对嘛，你可能门板也要拆掉。因为你要做那个，他们有时候用那种什么纤维去帮你再重新做门板啊，或者木工去做你那个喇叭的位置哦，然后要重低音可能要放在那个后轮拱，或者要装潢哦，然后线材就是也要好的，另外扩大机要好的扩大机才推得动喇叭哦，然后还有什么？还有就是全车要做隔音哦，另外就是可能相关的配备，什么电容啊，或一些什么都要去更改以外，还有就是你可能要请一个专业的调音师。也许很多主机它已经有内建了，但是你内建那个再微调，你请那个有在汽车音响比赛的人家那种冠军的或什么的，人家在调音一定又更不一样。然后他们在测试的话，一定都会有测试的音乐，然后你再跟他去讨论，那你做出来的就是好像比赛车一样，你的那个音响就会非常非常棒啊！不然你一般弄到的，我是认为，不然你就普通的听就可以了。这样，那这是我的经验所以我还是说一分钱一分货。如果你们真的要去动这个，我是觉得这是一个洞啊，一个无底洞。你今天要动车用音响，那除非就是说你只是随意的想说我稍微升级而已，你不会想要投入，因为怕你们会想要升级。因为你如果听到别的车的音响更好，或一些什么，像我们以前的冤枉路，就是我就一直要更新啊。那你更新，你刚开始花那些钱就浪费了，你最后还是要花几十万去弄到好的啊。所以这个是我的一个经验啊。所以跟各位分享说，你如果只是普通车机，我跟你们说，像我现在随便开的话，我就是音讯的部分，你就按照我这个设定，就是这样。我觉得 Honda Fit 的这一台这样就很好听了。就是今天我跟各位分享。那你如果要改的话，要把钱存好，最好是存几十万，那一次好好的跟店家去讨论，那一次就把它做好不然你之后再升级或什么都是浪费钱。好吧，那今天这一集就到这了就希望对你们会有帮助。好。